在台上来一下。你走，好，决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杨秋车》节目。今天带来的是，给大家猜猜看是什么呢？好，开始。这个螺丝紧了没有？紧了，紧了，报告紧了，这里紧了，这里紧了，紧了，都紧了，都紧了。好，榔头过来，给它敲一敲，敲一敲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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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上螺丝，装轮胎，绷紧扳手，好，搞定，收工，收钱，拿出来，全部完成。又修车，不修车难道去玩吗？帮他无损修复，也不知道怎么修。你不会还问我搞笑哦？看掰坏了吧？这不是我只是示范给他们看了。我看到了，就是你个傻逼！你再这样说我信不信？我给点颜色你看看。大家猜猜这辆车到底是多少公里数了？走，把门打开，给大家一个惊喜。看到没有？3000公里都不到。接下来就是展示绝活的时候，看，一样配件都没换，全部靠焊。毕竟原装的东西好嘛，这个灯掰掰直，好搞定。凯迪拉克是什么问题啊？拖来的跑高速前300公里都是好的，后10公里就是拖回来了。水温高，电脑读下故障码，没故障码。后来检测下来是那个风扇坏了。这辆凯迪拉克多久了？我来看18年的，多少公里？就这个东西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要提前把车帮车主省钱换掉。你看这个水壶也是容易老化的啊，也换掉。看到没有，大奔？看到了。圈子很重要。你说的对。晚上我们要去哪里玩？就要去那些高档地方玩。哪里高档地方？打羽毛球认识的客户，看到没有？尤尼克斯专门打羽毛球。打羽毛球是个好点子。有没有帅哥？我不就是帅哥吗？这样才能接触到高端客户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说点专业的，这个就是机脚的油掉下来了，下面顶个切度，我们把机脚一拿，好，钱到手，好，把它放下来，就这个东西不好了，让大家看一下这哪里坏了。好了，皮大下，你看这边里面很松旷，就是它坏了。好，把左边的拿下来，我们换龙福的刀，这就是原厂配套的。你看上面一个小标志，一个猫头鹰的这个，这边也是和它一样的啊，不一定要用原厂的。看上下高度。奥迪 Q5 什么问题呢？我们来看看，上面你看一滩油。漏油，还是保安和车主说的。我以为我们的那个油底壳螺丝松了呢，没有，不是，是它这个油底壳以前老款的都是铁的，现在这个都是那个胶木的。现在我们也换一个改进型的，把这个漏油给它彻底解决，换一个这种的。
上这种胶，上这种的铝合金的，哎呀，厂家省钱啊，最后都是客户买单。帮他搞一下。这个怎么拆呢？稍微有点麻烦。新的已经上去了啊，要把这个拆掉，这个拆掉，下面那个杠子也拆掉，基本上就可以搞定了。好，我们把它恢复。今天修这辆车 Q3，在4店修的要4、5万的，有没有？奥迪的，拖回来我们自己修，其实是一小东西坏了。就这种东西，2、3万一个。以前我们也换了好几个。这边还有一个。好，我来教大家怎么换好了以后怎么做匹配。天天修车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去玩。还想出去玩？你的车贷还了吗？房贷还了吗？出现这种情况，教大家怎么修。开裂了，都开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让大家看看是什么车？S5啊，3.0T， 一个软妹子开的啊。当啪的一声，说明我们焊接已经很成功，手术很成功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全部也开始转了，好，全部安装上去。啪的一下，安装上去了。结果来看看结果，严丝拧缝，原厂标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杨修车节目。今天呢，给大家播报的是修身后的这一台需要动脑部手术的奔驰。这台年纪大了，他已经头疼了。好，我们把镜头移过来看一下到底是出在哪里的问题呢？我们把右脑打开来，你看一下是微豹是大佬开的车哦，这不是一般的东西哦，弄坏了我小命不保，生意来简单说一下这个车要怎么弄呢？这边做一个记号，下面的记号太难做了。好，我们把镜头拉过来，看到上面一点，上面看到没有？这边也要做一个记号，不然脑电路回路转路，这边也要做一个记号，看到没有？放在中间。好，我们就是换这个东西啊，这个东西是个肿瘤，把它取出来了，换上新的上去就搞定了。听一下咆哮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收看杨修车节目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我们上门修一台车。好，跟随我的镜头过来走，就是这辆车朗逸。它是什么问题呢？我们步入我们客户的那个店里。哎，这是麻辣烫啊，这个生意好的不得了，我们进去看。哎呦啊，人这么多啊！哎呦，钥匙呢？钥匙哦，钥匙在这边啊，我来拿给你哦。诺，钥匙拿去帮我修。好啊，不修不好，不给钱呐。哎，我遥控一按啊，原来是一个转向灯不行了啊，看到了啊。我们走到车子边上，把车门打开，就在下面哦，砰的一声，好，打开了。我们走到这边，把机盖里面还有个小卡扣，我们一拿，好消息来了。好，我们动作新颖，如蟋蟀的一笔，我们看到了这边有个灯，下面
转向灯不行，把它们拿个圈圈来，全出来就是它，这是他摸到了。好，对，把它揪出来，还跑让你跑。好，我们来确认一下，好，这是他好，我们就是专业。